检测叶片弯曲、断裂、玻璃破裂等情况，飞机必须达到关键系统不失效、结构可承受的要求。可能很多人下意识会想，既然鸟撞到飞机后果这么危险，在发动机前面安个保护网不就安全了吗？这其实不太可能。我们要知道，喷气发动机吸入空气量极大，每秒几吨空气，网会干扰气流，导致发动机效率下降甚至熄火。网如果要做到承受鸟撞击的能量，做到不破裂，材料必须很厚。很厚重的防护网又会增加发动机重量，改变飞机平衡。其次，安装防护网容易被灰尘、冰霜堵住，每次飞行后都要清理，航空公司成本太高。虽然安装防护网不现实，但为了应对突发状况，人们也在不断做出改变。现在我国鸟击事故侦后万家4率，在2010年起稳定在低水平，损伤事件占比持续下降。像杭州机场启用智能驱鸟机器人后，鸟类活动频次直接降低